欢迎啊！我给钱这放了呢，是给卸 AirPods 用的 ES2 混合磁吸保护壳。我待会儿给大伙儿拆个箱，试组装一下，再说说我自个儿对这做工的看法，还有就是它装好以后到底咋样，看着顺眼不顺眼。中啊，咱就直接整吧。这儿还有个封条，得把它划开。现在这算是头一回上手，纯纯的第一印象。这儿还有个二维码，扫一下能找客服或者别的啥的。希望没啥毛病。说是能轻松换血，挺好，谁在乎呢？释放 MedSafe 给全部为例。兄弟，这不就是个磁铁吗？反正吧，里头是哑光黑的版本，还有个安装说明书。看样子这回还送贴纸，挺不错的。不过待会儿我再细说，先把这玩意儿放一边去。这儿还有个东西，估计是哟，这还挺贴心的。他们花地配了个小工具，帮你把 AirPods 从壳子里取出来。还有个挂绳，外加个清洁工具。他们这是指望你清理啥呢？清理里头啊，就是把耳机拿出来之后，把里头那些脏东西弄出来，这挺好的。总的来说，这包装还挺小样的。那么，哟，这是磁吸的，行吧？这设计确实挺不错的。我把光调亮一点。好了，这样看就清楚多了。估计得关掉一盏灯。好了，行吧，真是服了，这摄像机怎么也调不出好效果。不管咋说，这就是那个盒子，它有磁吸附件，就是顶盖和底座，这挺好的。因为你要是见过那种便宜的盒子，我刚拆过一个。我不推荐买我拆箱的那个，就那个什么 FDHIF、GD 什么的，简直就像有人在键盘上乱敲出来的名字一样。反正吧，那个就是个便宜的硅胶套，一点磁吸都没有，顶盖连耳机盒都吸不住。这就有问题了，每次一合上盖子，它就直接掉下来了。但这个不一样，它是靠磁铁吸住的，所以就算它想掉也掉不下来，因为磁铁把它吸得死死的，而且这儿还带了条胶带。你可以把胶带撕了，套上去的时候它就能粘在 AirPods 的顶盖上，这样就更稳当了，不用担心会掉。我这就把 AirPods 放进去，这儿划给 LED 灯留了个孔，位置正好。底部呢也留了孔，给充电口、扬声器、麦克风啥的，还有这儿能挂绳。这也是它能干的另一件事。要是把挂绳系上，这 AirPods 就能牵得更结实点。也要是想拿出来，别硬把这绳子拽出来，根本拽不动。所以说，这基本上就是多了一层保险。我现在先不把这层膜撕了，我就先这么比划，试着装一下。不过我现在就能跟你说，这玩意儿比我预想的要稳当多了。行了，你能不能松手啊？这不就成了吗？所以说，这固定的是真挺好。看这架势，应该是这儿专门做了一个挺特殊的形状设计，就是为了让它能掐得更紧、更牢靠一些。这么一琢磨，这设计确实是挺不错的。再有就是，当你把它整个按紧了之后，这儿还能留出一点点缝隙，所以这玩意儿还能再往底下推。我特意提这个，是因为有些保护壳要是做的稍微厚了那么1毫米，那上头那部分就会被顶起来，跟盖子对不好，直接就掉下来了。不过这儿有好几样东西能把它给固定住。磁铁也让它开盖的时候劲更足了，因为现在不光有耳机盒自带的弹簧或者磁铁，你现在还有，我是说耳机盒本身，但现在你又多了这层保护壳。再一个好处就是它支持 MagSafe，
你可以直接把它系在 MagSafe 充电器上，它能磁吸上去，给你的耳机无线充电，反正就是个额外的小功能，挺不错的。然后这个你可以用来，我先把这个取下来试试，快点啊，成了。你就这么弄，把它往外一顶，嘿，这就出来了。这壳子拿在手里看着就挺结实，做工确实是挺好的，边边角角处理的都挺到位，整体质感看起来相当不错，让人感觉特别放心。看着忒好档次，这玩意儿功能挺全乎，有磁吸能吸住盖子，还有 MagSafe， 另外还带了些额外的小配件，比如这个能把 AirPods 钉出来的小棍，你要是想把耳机取出来就能用上，甚至还给配了根挂绳，其实没必要送的。还有这个刷子，能清理那个放 AirPods 的里头。反正吧，这壳子挺扎实。你要是想买这种壳子，我挺推荐你。你要是感兴趣想这一个的话，链接都在视频简介里头。那行吧，话就说到这儿，希望这视频对你有帮助。要是觉得有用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，感谢观看。